如果夏天把空调带在身上，到底有多过瘾？每年夏天必火的多拉式挂布空调，又迎来新升级的酷飞3，它有3种模式可选：速冷、续航、热敷，可以陪你度过夏凉冬暖的一整年。制冷半导体直触颈部，让你即刻感受冰爽感。令人惊喜的是，本次新升级的环绕风道增强了背部风道，以及贴合处加入制冷面，凉风直接吹入后衣领，仿佛给你套上了一件凉感风衣，带来360度的冰凉感。搭载 APP 还能实现智能分区温控，调配专属的舒适体感温度。内置温控芯片能根据体感自动调节温控，避免温度过低或过高带来的不适。柔性贴合颈部，佩戴感很舒适，带着出街就是个科技感满满的时尚单品。Type-C 快充，户外补电更便捷，这样冰爽炫酷的黑科技，这个夏天真的不能错过。